上修飞机，下修标位，荣威名爵修不了。今天来了台那个荣威350的，是我们邻居大哥的，他要给他换链条，但这个车有点瑟瑟发抖啊。他是看我们动作麻利，要把机油和变速箱油给他换掉，还要拆油的壳换变速箱油。我以为他要我拆发动机油的壳换机油了，那就掉了大了。这个车拆油的壳，干过的兄弟都知道，你不把变速箱拆下来，油的壳根本拆不下来，设计的有点奇葩。这大哥也是修理工的年限比我还长，干了蛮多年。这个350的1.5的换正时链条有点麻烦，需要把气门室盖、机脚，还有这边发电机皮带、大螺全部得拆掉。这个车换的时候要非常小心，如果没搞过的兄弟的话，蛮容易踩坑。它那个曲轴上面那个大螺母是没有定位销的，是可以360度旋转的，而且还需要专业工具。下面我们来一步一步分解它吧。它这个车气门室盖啊，有时蛮容易损坏，坏了之后后面排气管冒好大的烟，有2次坏了，哇，后面烟大的很深，把司机吓死了。把副驾驶拆掉吧，免得谁不小心上去马达揪一下，那就掉到大了。我把这个主火焰拆掉，到时候施工方便一点。为什么那么多兄弟都怕修这个荣威啊？是什么回事啊？真正有是不好修吗？反正我知道那个1.8的是不好修，特别是钢垫漏水的是问题。大哥照顾我生意，为了赚点钱，你看当个骨架的椅子。大哥去晒太阳，我来这里慢慢搞。上面的灰还吹一下，免得掉到发动机里面去了。这盖子时间长了变形了，也开始漏油了。别这样照啊！别又说我可当演员，来看我的眼神。干嘛？盖子我想给他换一个。我操，好脏啊！怎么保养的？怎么保养的？怎么保养？问大哥怎么保养的？哎呀，全是胶啊！这个位置都有胶，垫子怎么还有乳白色的东西啊？有乳白色的东西不是好事啊！我现在来看这个微体轮是不是好的？我等下把那个进气轮轻轻的转一下，看这边框量大不大？一般拆开之后还发现水泵漏水的，还漏冷却。哎呦嚯！哎呀，我操，不行，上套筒。谁上的放油螺丝这么紧呢？我瞎上。这种铝合金的螺丝扭矩过大，2下油的壳就废了。这个机脚也不行了，这已经挨在一起了，已经开裂和挨在一起了。哪儿啊？哪有裂痕呢？这有的开裂了吗？看不到我这。这一个开裂，第二个这挨在一起了，这边来自于发动机的震动，这边是车身。它不，这个东西是通过橡胶来缓冲的，不能挨在一起。这里面还有液压油。这链条是好松。现在把正时对准。用专业工具卡住，然后松曲轴大螺母。我们把专业工具插在孔里面去啊。OK， 好转，好 OK 啊，慢一点，再转，已经在这附近了。转，怎么对不得动啊？回一点。好，正转点。好 OK， 行了，卡住。现在把曲轴已经锁住了，然后这偏轴上有2个孔垂直向上。用这个专业工具放上去。当曲轴和偏引轴都在正确的位置的时候，这时候4个活塞是平行的。我们现在把3个和4个活塞拆掉，看活塞是不是平行的，看一下。老板说活塞好得很，这活塞搞成这样子好得很了。第一，时间用的长；第二，间隙大；第3，还有点烧机油。我们把这个齿插进去看一下，
两边的活塞距上面的点是不是位置是不是一致的？先查看漏不漏。画个位置，平行。OK。你看这个曲轴前盖上面那个油封啊，如果换这个油封，跟换正时一样，还把上面、前面全部拆开，才能换这个油封，设计的有点不科学。这样吧。这个链条装进器松掉啊！哎呀，好难揪啊 ！OK， 装进器出来了。这个链条的小挡板有点磨损了。其实链条在运行的过程中会产生震动，会跳动着，它就是这个东西起作用。如果声音跳动的幅度太大，会有噪音产生。我们把链条拆下来了。这个链条拉长呢，第一个会有噪音，启动时候哗啦哗啦会响声，有响声。第二个，它的配气位会不准，有时会抖动，加速会发闷。把卫生做一下，准备安装新的。新的我们买回来了，看一下是不是有什么区别，有没有拉长啊？哎，旧的好像是拉长了呢。长不了多少吧，一点点吧。这东西机油棒的粘气已经荡开了，这里啊，废了。一样的，这个有磨损。现在开始维修了，安装了。灌点油进去好一点了。全部装好了，已经发动了啊，噪音还可以，看走的稳不稳。踩一下油门。好，可以。然后老板要我们给他换了4条减震器，机脚也换了，变速箱油也换了。这个荣威不知道修这么多有没有价值？兄弟们，你们觉得荣威车好不好修啊？